要分享嘅书系布兰登山德森嘅《浸海诗阿米蒂斯学原文》。喺美利坚合众岛上面，俾神主所选中嘅浸海诗既尊贵又强大。喺几百年以嚟，佢哋所绘制嘅浸海系可以确保数百年嚟占据此地嘅恐怖怪物无人敢涉足，被封印喺魔塔之内。16岁嘅乔伊系阿米蒂斯学院嘅普通学生。雖然佢擁有驚人嘅天才頭腦，可以近乎完美咁樣繪畫出幾何圖形以及唔同長度嘅線條，夢想自己可以成為一個浸海師。可惜佢所畫嘅線條並冇任何嘅力量，而對浸海充滿熱誠嘅佢，竟然喺不知不覺之間墮入咗一場同浸海師有關嘅陷阱之中。喺故事嘅內容結合咗魔幻同埋幾何學，以數學嘅角度嚟解釋呢個浸海。而且故事入面有不同的推理情節，可以啟發讀者的思考。同時，我認為這本書值得推介的原因是因為它帶出了一個問題，天賦是否可以決定人的一生呢？書中對天分、天賦等等的字眼有比較多的描寫，例如浸海師是被神主選中的人等等，似乎是想帶出天賦是決定一切的這個道理。但是主角喬伊對浸海的熱誠和努力，以及最後到所有人都發現到他對浸海的才華，甚至他加入了浸海師的決鬥，顯示了天分並不是決定一個人的成就的指標，反而努力才可以決定一個人可以在他追夢一路上走得多遠。今天我的分享完畢。